爱会悄悄地毁灭，就好像玛雅在春晚中失联，与其让谁成为过客，我想要自己做个旅行者。就算外面的夜晚很冷，歌唱风景却如此动人。弯弯的月光照着维多利亚港，一个人的烟花依然盛大而辉煌。世界地图上会有不期而时代，我们还有机会可以相聚在屏东，迎接这个春天的到来。今天晚上还开心吗？我觉得风和日丽，很舒服，你们觉得呢？哇哦，今天是经典之夜，所以刚刚虽然我唱了一首新歌，比较大家不知道熟不熟悉，但因为弯弯的月光正好是我的演唱会主题，我6月18号会回到高雄办我的漫步月光下演唱会，所以在这边跟大家宣传一下，希望今天晚上如果听得不过瘾的朋友，欢迎大家6月18号到高雄听周蕙演唱，好吗？好。那已经说好了，今天是经典之夜嘛，所以我当然不能免俗的要带来一些可能大家成长回忆过程里头听到的歌曲，送给你们，好想好好爱你。会唱的朋友跟着一起唱好不好？我听一下哪边的尖叫声比较大声啊。 OK， 从这边先来。我口袋里还有你给的温馨，我的手心还有你吻的气息，想念的人喘不过气。
接近，除了可惜眼泪没有声音。有一些人容易动情也容易忘记，我爱过了你，心永远在那里。一起来，好想好好爱你，这一句话只能藏成秘密。关上窗外的雨，关上窗外的雨，反复触碰你爱过的痕迹。好想好好爱你，却没有权利再把你抱紧。想对你说 ，You always be my love， 我还是好想你。紧接着呢，我要带来这首，虽然说对周蕙而言是一首新歌，但对多数的人而言，它其实是一首很经典又怀旧的歌曲。它承载了我求学时期、少女时期的一些回忆。前一阵子已经正式上架发行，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听到这首新歌？你们知道我发行了什么新歌吗？哈，拢无人知。没关系，我今天晚上就告诉你，我翻唱了张雨生的《天天想你》。今天是我除了在之前电视录影唱过之外，我今天算是首唱，在户外唱给大家听。如果你们也听过这首歌，也会唱这首歌的话，也欢迎你们跟着我，戴着口罩哦，不可以把口罩偷下来哦，就是在你自己的口罩里头，在你的小世界里面，跟着我一起轻轻的合唱，送给你们这首新歌《天天想你》。伫立在窗前，你越走越远，我的每一次心跳，你是否听见？当我徘徊在深夜，你在我心田，你的每一句誓言荡在耳边，隐隐约约闪动的双眼，藏着你的嗅觉，加深我的思念，两颗心的交界，你一定会看见。只要你愿意走向前，天天想你，天天问自己，到什么时候才能告诉你？
给你。这是我一个全新的尝试，然后新专辑也会在6月18号配合着演唱会正式的发行。这次带来的是《不被遗忘的时光二》。哎，前一阵子愚人节，大家有看到我的那个小游戏吗？《不被遗忘的时光》就是吃东西，然后饿就是把豆腰了。你们有看到那个搞笑的影片照片吗？如果没看到的话，赶快去关注一下我的 IG， 我的脸书粉丝团，然后想要知道周慧最新的资讯消息，在这上面都会看到。好，刚刚提到了《不被遗忘的时光》，其实就是一些老歌的翻唱，不晓得现场有没有一些叔叔伯伯阿姨哥哥姐姐们，可能会是你们年轻时候喜欢听的一些青春洋溢的歌曲。接下来这首歌曲我们就要动起来啦，坐在草地上，如果你们想要动一动的话，可以一起起来跳跳舞，但是要戴着口罩哦，保持安全距离哦。OK， 送给你们，《爱的路上我和你》，来。
们有想过其实周慧在舞台上是这样子的吗？没有想过。我就是怀疑说南部的朋友啊，一定觉得周慧唱歌就是定在原地，可能 mic stand 放着就唱完五首歌就走了。没有，我在舞台上是很活泼的。所以呢，如果你们今天听得不够过瘾，感觉不到周慧满满的热力的话，欢迎6月18号一定要来听我的演唱会，好吗？在高流海音馆，这应该也是我出道23年来最大场的一场演唱会，然后可以唱回自己的家乡高雄，就在隔壁而已嘛，对不？屏东。所以如果你们愿意花一点时间拨冗，然后花一点钱让大家破费去听我的演唱会的话，我想那天会让大家收获满满的回家。 OK， 那我可以跟你们约定好吗？当然也希望今天晚上你们过得很开心啦，好不好？送给你们最后一首歌《约定》，谢谢。大家一定要注意自身的安全，要保护自己，也要保护他人 ，OK？ 希望大家都可以很平安健康，祝福大家今天晚上有一个美好的夜晚。钟声回荡在雨里，我们在屋檐底下牵手听，幻想教堂里头那场婚礼，是为祝福我俩而举行。
谢谢屏东的朋友，谢谢你们，我们下回再见。